1月18号，日本就购买战斧巡航导弹与美国正式签订协议。根据协议，日本将在2025至2027财年从美国获得最多400枚战斧巡航导弹，比原计划整整提前了1年时间。事实上，日本对于战斧导弹垂涎已久，但美方始终拒绝出售。为何美方态度大转弯？此举将对地区局势产生怎样的影响？来看看报道。根据日本防卫省发布的消息，日本防卫大臣木原忍和美国驻日大使伊曼纽尔于18号在东京签署了采购美制战斧巡航导弹的一揽子合同。交易金额约2540亿日元，约合17亿美元。根据协议，美国将在2025年至2027年间向日本出售2种型号的战斧导弹，包括200枚 Block 4以及200枚升级版的 Block 5。据悉，培训日本自卫队操作战斧导弹的工作将自3月开始。日媒披露，2540亿日元的合同中，导弹成本约1694亿日元，剩余约847亿日元用于采购配套设备以及舰载发射系统的改装。这批战斧将安装在日本海上自卫队的宙斯盾驱逐舰上，日本采购价格单枚折合285万美元，而美国自身采购价格约在200万美元左右。值得注意的是，日本政府最初的计划是从2026年起引进400枚最新型的 Block 5，但在去年10月于华盛顿举行的美日防长会上，双方一致同意将引进时间提前至2025年，并将其中的200枚改为旧型号的 Block 4。对于为何提前1年交付，美国国务院宣称，此次军售旨在提升印太地区重要盟友的安全。有分析指出，美国此举是打着所谓提高日本应对当前和未来威胁能力的幌子，意在推进其印太战略。有观察指，日美双方之所以决定将一半的战斧换为旧型号，正是因为 Block 4产能较为充足，能够满足更快交货的需求。美国也是根据地区的形势、东亚的形势，还有呢，这个美国国内大选的形势，以及呢日本的某些安全诉求，日本呢和美国追随的程度等多方面的原因，所导致的。另外呢，还有一个大背景，在美国、日本等发达国家看来呢，俄罗斯始终是世界一个重大的威胁。同样呢，那么在东亚地区，由于台海局势的紧张，也给美日两国军备升级提供了借口。事实上，日本政府对战斧导弹觊觎已久，早在2013年时就曾悄悄试探从美国购买战斧的可能性。然而，当时奥巴马政府担心触怒韩国等方面，并未积极回应。4年后，日本借口半岛局势紧张，再次向美国求购战斧，但美方以担忧导弹机密外泄为由，再度婉拒。然而，在印太战略下，美方对日出售战斧导弹的态度也发生了大转弯。对于美国向日本出售战斧导弹，中国外交部此前回应称，近年来，美国为了谋求单方面军事优势，不断强化与盟国军事合作，纵容支持日方一步步突破和平宪法，在强军扩武的道路上越走越远。美日有关举动加剧军备竞赛势头，冲击地区和平与安全，严重破坏全球战略平衡与稳定，损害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因为过去呢，日本没有长距离的巡航导弹，现在不仅购买了美国的400枚战斧巡航导弹，而且呢，他自己也正在研制相关的导弹。应该说呢，它具有了呢强大的进攻能力。这个进攻能力呢，包括日本军方所描述的，它拥有呢打击敌方导弹基地的能力，打击敌方后方指挥所的能力，对东亚地区的其他国家带来了一种新的威胁。2022年12月，日本正式通过的新版安保3文件中，新加入了保有对敌基地攻击能力的内容，意味着其安全政策发生了根本性变化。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承诺，到2027年之前把年度国防开支翻一番，增加到约680亿美元，这将使日本的军费开支位列世界第3。有分析指出，对于一个渴望成为军事强国的国家而言，巡航导弹的研制生产与批量装备是军事装备体系的基本配置。其背后所需要的是完整的工业体系作为支撑，这也是为什么虽然屡遭拒绝，但日本方面从未放弃采购战斧的决心。战斧巡航导弹是美国研制的一种防区外纵深打击武器，可低空飞行，射程超过1000公里。美军曾将战斧装备于海军和陆军，但因为中导条约的限制，后来仅保留海基型号。数十年来，美国也持续对战斧进行改良。最新型的 Block 5重点对导航和通信系统进行改进，不但进一步提高对陆上固定目标的定位打击能力，而且具备打击海上移动目标的能力。外界预计，随着日本从美国购买战斧，未来很可能将与美军一起进行对陆和对海的远程火力打击。此外，日本还在自行研制远射程对地打击导弹，包括基于12式反舰导弹研制的远程隐身巡航导弹，以及更先进的所谓高速滑翔弹，也就是突防能力更强、射程更远的高超音速导弹。日本防卫省声称，未来如果能分散部署这些导弹，突发事态时可降低遭集中攻击造成毁灭性损失的风险。但观察指，这些导弹明明是典型的进攻武器，日本却把它们包装成发展所谓反击能力和防区外防御能力的需要，实属欲盖弥彰。它的飞行高度呢，在10米到150米左右。那么在这个高度上呢，雷达很难进行拦截。更重要的一个方面呢，就是红外导引方式呢，就可以夜间进行准确攻击。同时呢，它的打击能力也比较强悍。现在呢，最新型的这个战斧巡航导弹，它的弹头呢，已经可以达到450公斤的载药量。事实上，日本近来在防务领域动作频频。有消息人士15号透露，日本和澳大利亚正在探讨加强合作，包括在两国周边出现突发事态时，日本自卫队和澳大利亚军队能共享情报等。双方还研拟扩大联合训练，以及在澳大利亚开展日本远程导弹发射试验。就在1天后，菲律宾国防部长又透露，希望在第1季度和日本签署相互准入协议，以允许双方在对方领土上部署军队。一旦双方达成协议，菲律宾将成为继澳大利亚和英国之后第3个与日本签署相互准入协议的国家。去年11月开始，两国已经围绕相关细节展开谈判。去年12月，马尼拉向日本采购的首座空中监视雷达系统启用，另外3座监视雷达系统预计在未来2年安装在另外3个基地。日本岸田政府昨天宣布，与美方签署了从2025年度到2027年度采购美制战斧巡航导弹的一揽子合同。您对此如何解读？其实，美日两国签署采购美制战斧巡航导弹的一揽子合同，早就在外界的预料当中。但是美日以这么快的速度就签署了合同，并且刻意选择在这个时机点公布，还是多少有些让人感到意外的。这背后显然是体现了美日双方想借这个军购合同发出某些政治和军事信号的所谓的良苦用心。首先，我们知道，日本政府原计划是从2026年起向美国采购400枚最新型战斧巡航导弹的，但是美日双方却罕见的一致同意提前1年，也就是要在2025年在日本部署战斧式巡航导弹。根据日本新任防相木原稔的说法，这是因为当前的安全环境已经变得日益严峻，也就是已经严峻到了再等1年都等不及了，必须要提前进行突击性的部署了。其次，从美日两国防长去年10月达成相关军购意向，到这次宣布签订合同，中间仅仅间隔了3个月时间。而且更为关键的是，岸田政府宣布跟美国签订采购合同的时间点，正好发生在台湾地区刚刚举行过领导人选举，赖清德当选台湾地区领导人之后。除此之外，在签订军购合同之后，美驻日大使伊曼纽尔还特意宣称，为了确保切实的威慑力，美军最快将会在今年3月份
就开始帮助日本自卫队训练如何使用政府式巡航导弹。那么综合了以上信息，我们就可以知道，美日火急火燎地签订政府巡航导弹的军购合同，就是冲着台海局势而来的，而选择在这个敏感的节骨眼上对外宣布，这有为务实的台独工作者赖清德撑腰打气的意味在里面。那美日之间的这次战斧巡航导弹采购合同背后又各有什么样的战略利益盘算呢？说实在的，在这单军购合同中，日本其实是当了冤大头的，甚至可以说是被拜登政府卖了，还在帮着数钱。这背后的道理很简单，按理来说，通过强化所谓的第一岛链和第二岛链的军事部署，来遏制俄罗斯、朝鲜与中国，本来应该是美国的战略目标和任务。在这种情况下，应该是美国出钱出力出导弹，并且求着日本来部署政府巡航导弹。然而最终的结果却是，日本不仅出了高价钱购买了美国式的政府式巡航导弹，帮助美国强化了所谓的第一岛链的军事部署，而且更为关键的是，日本此举除了亏钱之外，还给自己带来了极大的安全风险，等于是被美国绑上了对抗俄罗斯、朝鲜与中国的战车。当然，为美国当冤大头出钱购买武器，将来还要出力出人来帮美国打仗的，在印太地区并不是只有日本一个，澳大利亚、韩国、中国的台湾地区，甚至是菲律宾和印度等国家都是如此。这些国家和地区为了完成美国的战略目标和任务，都没有少花钱从美国购买大量军备，而且这些军购行为都是打着美国帮助保护这些国家和地区的名义来进行的。比如早前美国不仅宣布要为澳大利亚生产核动力潜艇，而且承诺要为澳大利亚生产中远程导弹，将澳大利亚打造成为中远程导弹生产与打击基地，以及要通过对台军售的方式来刺猬化台湾，还有将美国驻菲律宾军事基地从原来的5个扩展到了11个，以及承诺要卖给印度大量的美制武器等等。从中我们可以看出，美国印太战略的真正盘算，就是要利用别的国家和地区的钱、别的国家和地区的土地与别的国家和地区的能力，来部署自己的军事装备，以实现自己的印太战略意图。那么美国为什么能够轻而易举地实现这一战略意图呢？我认为这背后的原因主要有2个，一个是美国打出了意识形态冷战对抗的旗号，挑起了一些印太国家和地区在意识形态与价值观念上的焦虑感与自我防卫意识。第二个就是利用了中日、中印、中非之间存在着的领土主权争端。那对于日本与菲律宾准备在今年1季度就签署互惠准入协定一事，你又是如何看？其实所谓的日菲互惠准入协定，用一句大白话来说，就是接下来菲律宾军队可以驻扎在日本，日本自卫队也可以驻扎在菲律宾。这是只有准军事同盟关系的国家才会签署的协定。近年来，日本先后跟美国的2个盟友英国和澳大利亚签署了互惠准入协定。假如日菲之间也签署了，菲律宾就算是第3个了。不过我想提醒大家注意的是，日本跟英国、澳大利亚签署互惠准入协定的目的，跟与菲律宾签署这一协定的目的有着重大的区别。由于英国远在大西洋，而澳大利亚也不太需要日本的保护，因此日本与英国和澳大利亚签署互惠准入协定，真正的目的是为了将英国与澳大利亚军队引入到东亚地区，引入到所谓的第一岛链上来，甚至未来还不排除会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将北约的部队也引进来。也就是说，日本的真正目的是为了寻求英国、澳大利亚与北约的军事保护。但是日本跟菲律宾之间签署互惠准入协定的目的就完全不一样了。由于菲律宾在军事上是一个小国，也是一个弱国，根本就没有能力与资格在日本驻军，为日本提供军事保护。因此日本跟菲律宾之间签署互惠准入协定的真正目的，并不是为了引进来，而是为了走出去，要让日本自卫队能够像美军一样驻扎在菲律宾，为菲律宾提供军事保护。也就是说，日本已经流露出了要为包括菲律宾在内的东南亚国家充当带头大哥，以及提供军事保护伞的迹象。这是在2战结束之后从未有过的现象。除此之外，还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
美国鼓励日本与澳大利亚、英国签订互惠准入协定，已经跟韩国签订军事情报交流协定，建立准军事同盟关系的目的，其实就是在为未来构建美日韩、美日澳三角军事同盟关系，以及构建印太小北约做准备。同样道理，美国鼓励日本跟菲律宾签订互惠准入协定，显然就是在为将来构建美日非军事同盟在做准备。日本自民党内的派系黑金丑闻延烧2个月之际，19号又爆出猛料，该党党内3大派系同日解散。隶属这3派的议员数量占自民党所有国会席位的约1半。3大派系解散对执政联盟的自民党而言意味着什么？失去岸田派的首相岸田文雄，接下来的施政还能否顺利推进？更值得关注的是，黑金丑闻延烧已久，为何自民党选择在此时自毁城墙？日本知名媒体产经新闻用自毁城墙来形容自民党安倍派、二阶派和岸田派3大主流派系同一天宣布解散的震撼新闻。实际上，自民党自毁城墙的主要原因是负责调查黑金丑闻的东京地检特搜部在19号当天宣布将对3个派系的会计官及2名涉案金额大的议员提起诉讼。作为应对措施，首相岸田文雄表示要消除国民疑虑，挽回政治信任，而主动解散他曾常年担任会长的岸田派。随后，自民党内最大派阀安倍派以及二阶派也跟进宣布解散。政治の信頼回復のために、宏池会解散するということを申し上げました。ただ他の派閥のありようについて何か申し上げる立場にはないと考えています。自2012年10月，岸田本人接任宏池会第9任会长，也正因如此，宏池会被认为是岸田的大本营，又被称为岸田派。在黑金丑闻被媒体曝光后，岸田去年12月辞去宏池会会长职务，但一直没能获得舆论的认可。尽管岸田在宣布解散宏池会的声明中表示不便对其他派系的状况发表评论，但日本 TBS 电视台指出，这将不可避免地影响到自民党内的其他派系。自民党内部甚至有人将这一发展称之为岸田叛乱。当地时间19号下午，二阶派和安倍派也相继召开临时议员大会，宣布解散派系。私は政治への信頼を取り戻すために、この際、市政会を解散するという結論に至り、先ほど所属議員の了承を得た次第であります。国民の皆さん、そして党員をはじめとした自由民主党関係者の皆さん方の信頼を裏切ってしまったことに対して心から深くお詫び申し上げる次第でございます。結果的に清和権を解消するということを決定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令自民党不得不自毁城墙以求自保的黑金丑闻实际上由来已久，但去年底才被媒体曝光。据悉，销售所谓派对券是日本政党筹集资金的主要渠道之一，每张券的售价并不高，仅为1万至3万日元，约合人民币500至1500元。但实际上，虽然有派对券销售，但很可能这些派对只是象征性举办，例如租用一个饭店的小包间而已，出席的人极少。因此，这些派对券所指定的派对又被日本舆论称为幽灵派对。而很多富人为了表达支持，一次性购买数量相当庞大的派对券而并不出席。而自民党也以摊派以及回扣的方式要求议员推销派对券。根据日本法律，这些回扣属于灰色地带，虽然有监管的规定，但实际操作中基本无人申报，成为脱离监管的黑金。而安倍派作为自民党内最大派系，销售的派对券数量最多，也一直被认为是政治黑金小金库最大的保有者。据日本媒体报道，2018年至2023年，安倍派涉及秘密资金超过6亿日元，二阶派超过2亿日元，岸田派也有约3000万日元。日本舆论分析，岸田起初试图让最先曝光、吃回扣最多的安倍派承受舆论压力，但并不顺利，进而不得不为丑闻承担责任。东京地方检察厅特搜部19号以涉嫌违反政治资金规正法的罪名，对安倍派、二阶派和岸田派10任会计负责人进行起诉。舆论认为，这几乎把岸田逼到了墙角。岸田这个人呢，咱们就说他实际上是有一个很突出的一个习惯，就是切割。那么这一次他解散岸田派，他实际上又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切割的这么一个动作。他想切割，自然是为了要让老百姓觉得他
在这个问题上，就是说表现出特别强的那种怎么说呢，改革的这个意志。但是其实他的这个目的已经被老百姓所看穿了。日本放送协会电视台在19号晚间的新闻节目中评论认为，岸田率先解散岸田派的政治决断是下了一招先手棋。实际上，岸田派的黑金不足安倍派的一个零头，解散自己领导的派系，实际上是对自民党内最大派系安倍派的逼宫，属于自民党内政治斗争的一部分。而岸田似乎赢了。随着安倍派的解散，一直受到安倍派掣肘的岸田文雄终于获得了新的气息，有助其接下来按自己的意愿推进施政。但产经新闻则指出，岸田的做法相当功利主义，实际上造成了自民党内的大混乱，招致麻生派和茂木派的强烈反对。这两个派系一直被认为是属于岸田阵营，因此这是一场有可能导致岸田政权基础崩溃的赌博。事实上，麻生太郎表达了对岸田没有与自己商量就宣布解散红十会的愤怒。值得注意的是，岸田文雄作为日本自民党总裁的任期将于今年9月结束，届时换届选举的结果将决定他是否能连任日本首相。分析认为，如果岸田在大破之后无法在短时间内达至大力的理想结果，他很可能遭到孤立。前者这件事，无派系的日本前首相菅义伟在支持率下降时，其他派系的支持也离去，被迫在2021年总裁选举中放弃了参选。自民党决定这个总裁的这归属呢，派系它会发生很大的一个作用。那么现在派系没了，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将来决定自民党总裁会有什么样的这个新的这个因素出现？是不是还像过去一样，还是有新的这种怎么说呢？政治生态来决定？那现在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不确定的这个因素。回顾日本政坛历史，派阀政治贯穿自民党党史，派系势力越大，越能影响党的决策和人事，包括选择谁当党首乃至首相。虽然民调显示有近60%的日本民众支持解散派系，但在日本政坛内部，包括日本前首相菅义伟在内，没有派系资深议员支持解散派系。没有受到检方调查的第2、第3大派系麻生派和茂木派也主张保留派系。外界认为，即使3大派系因为内斗而解散，自民党也将迎来内部新一轮博弈。也有观点认为，安倍派的解散是迟早的事。虽然在自民党拥有的370多名国会议员席位中，安倍派占1/4，但在安倍晋三去世后，安倍派内部一直处于群龙无首的撕裂状态，在多个问题上暴露出分歧。但在制约现任首相岸田文雄方面，安倍派则表现出较高的一致性。没有卷入黑金政治的政治势力要求岸田文雄必须对此负责。日本最大在野党立宪民主党党首泉健太19号对媒体表示，派系解散开启了自民党崩溃的序曲。他批評称这是试图把责任推给派系，而个人都逃避责任。他呼吁在下届众议院选举中，在野党要联合起来逼迫自民党下台。何の責任も取ったことにならないし、むしろこれは許されないことだと思います。实际上，派系解散不解决这个问题，是因为过去不是没有解散过派系，但是日本自民党解散派系之后呢，他的原有的这些人还在，他还会以各种各样的这个形式来进行派系的这个运作，实际上就是换汤不换药。其实这次解散派系给我的一个感觉就是这样的一种，实际上是躲避责任的一种方式，而不是真正解决问题的一种方式。自民党自1955年以来的大部分时间主导着日本政坛，此前该党也曾解散派系，但其议员随后又重新组建团体。随着黑金丑闻的持续发酵，公众的愤怒导致岸田内阁的支持率急剧下降。最新民调结果显示，1月自民党支持率比前一月减少3.7个百分点，降至14.6%。刷新1960年以来自民党执政时期支持率最低纪录。根据另一项调查，岸田文雄仅位列目前日本人心目中的下届首相人选的第6名，排在第一的是自民党前干事长石破茂，以16%的支持率位居第一；排在第2位的是支持率为15%的前首相小泉纯一郎的次子前环境相小泉进次郎；排名第3的是支持率为13%的数字化担当相河野太郎。岸田文雄首相以4%的支持率排在第6位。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对于自民党内的岸田派、安倍派与2阶派3大派系先后宣布解散一事，您是如何看？这只不过是岸田首相为了摆脱当前的政治丑闻与政治危机，以及为了清除自己的政治对手而玩弄的一次政治斗争手段与政治权谋。这些政治斗争手段和政治权谋又可以用这么几个成语来概括。其一是掩人耳目，
岸田首相想通过这一激烈的政治动作来讨好日本的民众，以挽救自己因为这次政治黑金事件而急速下坠的名望。第二是金蝉脱壳，岸田要利用这一招，将所有的责任都推给几大派系，以撇清自己以及自民党在这次政治黑金事件中的责任。第三个成语则是釜底抽薪，因为立即宣布解散派系之后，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导致日本的司法部门办案办不下去。第四个就是小题大做，借力打力，与先下手为强。岸田高风亮节，主动宣布解散自己的岸田派，还有一个不可告人的政治目的，那就是顺带瓦解同样卷入政治黑金丑闻的二阶派与安倍派。尤其是安倍派不仅是自民党内的最大派系，而且经过安倍在任时的精心布局，还是自民党内当仁不让的当权派。即使安倍本人已经不在世了，但是岸田的执政仍然处处受到安倍派的牵制。因此岸田要借这次政治黑金丑闻，通过主动解散自己派系的手段，彻底打散安倍派。那三大派系先后解散，是不是就意味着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从此就不存在了呢？我认为这纯粹是属于外界想多了。要知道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在日本的政治生态中，只要有人群的聚集，就一定会有不同的意识形态与价值观念，就一定会有不同的政治权利与政治利益分配问题，同时就一定会因为不同的意识形态、价值观念以及不同的政治权利和政治利益，而导致产生不同的政治派系。这是人性的必然，也是政治规律的必然。这就是在日本现代政治中会产生不同的政党，以及在各大不同的政党下会产生不同的派系的原因。或者说，政党本身就是一个大的政治派系，只不过在这个大的政治派系之下，会派生出不同的小的政治派系。因此，在日本政坛上，自从政党政治诞生以来，所谓的派阀政治就如影随形，伴随着各大政党。只不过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表现得尤为突出而已。岸田要想彻底解散自民党内的派阀政治，除非解散自民党，或者说是除非取消日本的政党政治，否则根本就做不到。所以我认为，在自民党内的三大主要派系宣布解散之后，相关的派阀政治将会由公开转入地下，并且在若干年之后卷土重来。而且我想提醒大家注意的是，在岸田派、二阶派与安倍派先后宣布解散之后，自民党内的另外两个相对较小的派系麻生派与茂木派不仅没有跟进解散，反而对此抱有严重的抵触情绪。而假如麻生派与茂木派不解散，也就是意味着这两大派系将在未来主导自民党的走向，这势必会导致这三大被解散的派系的不满，并进而重新集结，以反制麻生派与茂木派。那三大派系先后宣布解散，将会对日本自民党的政治前途带来什么样的影响？我认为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影响。一是因为在日本政治生态中，自民党的力量实在是太强大了，长期处于一党独大与一党把持日本政局的局面。相反，其余的在野党基本上形不成气候，对自民党构不成挑战。第二，这是因为卷入这次政治黑金丑闻的并不是自民党内三大派系当中的大咖级人物，而仅仅是几个低层级的办事人员，因此对自民党的伤害并不是太大。因此日本的在野党要凭借这次事件扳倒自民党的可能性基本上不存在。相反，倒是岸田首相个人的政治前途会因此而面临着相当大的不确定性。因为对解散派系心生怨恨的自民党党员有可能会借着这个机会做最后一击，把岸田本人给拉下马。那这次自民党内三大派系先后宣布解散，又会对接下来的中日关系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我注意到，由于在自民党内部，相较于其他派系，这次被解散的二阶派是相对的亲华派，因此有人认为二阶派的解散有可能会对中日关系带来冲击。对此我的看法是，冲击相当有限。
这些年来，二阶派存在的时候，中日关系也没有因此而出现大的改变，因为中日关系主要是受到了美日关系，尤其是美国对华政策的影响。日本自始至终都只不过是美国的小跟班。在这种情况下，无论哪个政党上台执政，哪个派系当权，都不太可能突破这样一个基本的格局。相反，自民党内三大派系的解散，倒是有可能会对台湾与日本的关系带来相当大的影响。因为这次被解散的安倍派，不仅是自民党内最大最有影响力的派系，而且是顽固的亲台派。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就是美日同盟有事，就是安倍派提出来的外事主张，这已经成为了日本对台政策的主轴与基本的基调。而岸田这次主动宣布解散自己的岸田派，其实就是冲着彻底打击安倍派而来的。再加上在安倍去世之后，安倍派已经处于了群龙无首的态势，因此岸田的这次顺势一击，倒真的有可能让安倍派彻底爬不起来了。20号凌晨，日本计划已久的月球探测智能着陆器，简称 SLIM， 成功着陆月球表面，这让日本成为历史上第5个成功着陆月球表面的国家。但是，月球着陆器登月之后，并非万事大吉。由于太阳能电池出现问题，它的寿命很可能仅有几个小时，因此项目负责人对此表示，只能打60分。北京时间19号晚间23时20分许，日本月球探测智能着陆器从距离月球表面的约15公里的高度减速下降，并于20分钟后实现着陆。日本也成为继苏联、美国、中国、印度之后第5个实现登月的国家。对于月球探测智能着陆器的这次着陆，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理事兼宇宙科学研究所长国中军表示，能打60分。The SLIM has been communicating to the Earth station, and it is receiving command from the Earth. However, it seems that the solar cell is not generating electricity at this point in time. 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方面还透露，如果月球着陆器上的太阳能电池一直没有成功运作，探测器的低电量模式只能维持数个小时。相关官员称，太阳能电池问题可能是由于航天器没有指向预定方向造成的。对此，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表示，目前没有什么解决方法，只能等待月球上太阳角度发生变化。然而 ，SLIM 能否熬过月球上寒冷的夜晚，还是个未知数。我认知这个影响是致命性的。如果说它的太阳能板在整套系统还是没有办法正常工作，势必对于它探测器未来的运作来讲，产生一个就没电可用的这个影响。那如果遇到这种极端状况下，其实它的探测器的整个运作的能力将要丧失。由于月球几乎没有大气层，着陆过程极具挑战性，需要为探测器注入气体并减速，以减轻着陆对探测器的影响。而且与小行星相比，月球的重力和吸引力都很大，一旦开始下降，很难重新启动。因此，虽然人类已经探索月球半个多世纪的时间，但软着陆仍然是一大难题。深圳卫视注意到，虽然国际媒体几乎都用创造历史等词语形容月球着陆器的登月行动，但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的措辞则更偏保守。登陆器抵达月球后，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陷入了接近2小时的沉默，围观群众不仅捏了一把汗。而在此后召开的发布会上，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虽然宣布确认 SLIM 成功登陆月球，但仅称达到了最低限度成功的标准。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方面之所以如此严谨，是因为月球着陆器不仅要实现对月球的软着陆，还要利用光学导航，在距离目标100米范围内实现精确着陆。通常而言，探测器登月往往只会划定一个方圆数千米的着陆区，超高的精确性也是月球着陆器获得月球狙击手昵称的原因。对于此次月球着陆器是否实现了精确着陆，日本宇宙航空研究开发机构称，还需要至少1个月的时间进行验证。深圳卫视注意到，日本月球着陆器在去年9月7号就进入了太空。由于燃料限制，它采用了消耗较少的推进剂轨道，在经历了为期4个月的太空旅行后，才在20号着陆月球表面。
这款登月探测器中包含了3个机器人：月球着陆器 LEV-1 和 LEV-2，这也是外界高度关注日本此次登月计划的另一个原因。其中，月球着陆器被视为主体机器人 ，LEV-1 和 LEV-2 则负责打辅助。LEV-1 主要任务是利用机载摄像头拍摄月球着陆器和月球表面状态的照片，记录并传输数据。至于 LEV-2，公开信息并不多，只知道它是一个球状的小型机器人，或许拥有一些特殊功能，可以帮助月球着陆器应对月球上的突发状况，提高探测任务的成功率。日本的月球着陆器将使用其搭载的光谱相机探索月球起源。法新社指，探索月球可能存在的水资源之谜，也是日本月球着陆器的目的之一。此外，因为日本登月计划也与美国展开了合作，月球着陆器收集的数据还将用于美国太空总署的阿尔特弥斯登月计划。这个计划目标是在2024年前将宇航员平安送往月球并返回，并建立常态化驻留机制，为未来的火星载人登陆任务铺平道路。事实上，这并不是日本的首次登月尝试。2022年11月，日本航天局的浩克号小型月球探测器搭乘美国的阿尔特弥斯1号任务升空，因太阳能电池故障未能进入月球轨道就跑丢了。去年4月，总部位于东京的 iSpace 公司研制的白兔 R 探测器，则是因为传感器被月球崎岖地形弄糊涂了，坠毁在月球表面。日本在登月的赛道上数次失败，也导致日本遭印度弯道超车。去年8月，印度的月球3号探测器成功在月球南极附近区域实现软着陆，成为全球第4个登月的国家。深圳卫视注意到，日本和印度走的路线并不相同。截至今年，日本的月球着陆器的整体开发成本高达约1.02亿美元，而印度发射着陆器的预算仅约7500万美元。虽然日本的月球着陆器更加昂贵，但它却比其他着陆器小得多。这款探测器不含推进剂的质量只有约200千克，发射质量约700千克，而印度月球3号重3.9吨，约等于5个日本的月球着陆器探测器。一般意义上认为，能把越大的载荷送入预定位置，就意味着更强大的能力。虽然日本和印度在太空竞赛中互相较劲，但近日有消息指出，两国也有抱团取暖的可能性。有消息称，日本认可了印度的航天技术，两国计划在2025年合作登月，并希望在月球南极附近寻找水源。印度方面负责建造着陆器，日本方面则负责发射并提供月球车。日本目前它的整个登月的这个计划是以第一个就是运载火箭，就是运载工具。那第二个是以这个探测器来进行对月的探测。我认为它相对还是比较保守，和美国、中国还有俄罗斯这种有这个登月、太空人登月这个计划，其实在技术能力和规模来讲，还是有很大的差异。实际上，日本的航天事业起步很早，依靠美欧的载人航天技术，迄今为止已有14名日本宇航员进入太空。日本也多次发射航天器，但近年来，日本提出要在21世纪的第2个10年，有日本宇航员登陆月球表面的目标。外界注意到，日本航天技术目标的提出与其太空军事化的策略几乎是前后脚。2020年5月，日本就组建了太空作战队，其预算突飞猛进，凸显了日本持续推动太空军事化利用的野心。去年，日方还批准美国以侦测朝鲜和中国导弹为由，在东京横田基地内设立驻日美国太空军指挥所。此外，根据去年6月日本内阁太空政策委员会发布日本政府首个涉及太空安保方针的构想草案《太空安全保障构想》，强调加强与同盟国间的合作，来打造所谓的太空安保体系，被媒体称为是日本版的星球大战计划。按照日本的构想，在2034年前，日本每年要发射约1颗光学和雷达侦察卫星，最终组成在轨道20颗卫星的网络体制，进一步提升综合情报搜集能力。同时，还要在短时间构建包含11颗卫星的导航系统。但外界质疑，美国 GPS 卫星网络仍需至少24颗卫星才能实现全球覆盖。日本提出仅包含11颗卫星的准天顶导航系统的可行性存疑。众所周知，美国有所谓太空军。日本也有一个小型的太空部队，叫做日本防卫省下辖的一个宇宙作战队。它最早人员编制在20几人，那随着这个多年来的发展，不断进行一个扩大。那未来日本将以这个部队作为主要的太空监视的部队。未来日本的太空计划，我认为这个军事化这个部分，也是它未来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美国总统拜登19号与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再次通话，探讨了加沙局势。
与此前美以双方高层表现出的分歧相比，这次两人的通话淡化了矛盾，气氛有所缓和，印证了外界认为美国视以色列为中东地区的头号盟友的看法。但也有观察指出，这将导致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更为激进。然而，近期全世界的焦点已经转移到了红海。有评估认为，红海苏伊士运河航线中断对全球经济的冲击已经超过了新冠疫情初期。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科比19号表示，当天拜登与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举行了30至40分钟的电话会谈。据悉，两人讨论了为带回被哈马斯扣押的剩余人员而正在进行的努力，并回顾了加沙局势。另据媒体报道，就在两人通话前一天，内塔尼亚胡还公开对媒体强调反对美方支持巴勒斯坦建国的立场，并声称以色列必须对整个约旦河西岸地区实施军事控制。还有舆论认为，正是以方强硬表态惹恼了拜登，才决定以一通电话来敲打以色列，但白宫否认了这种说法。深圳卫视注意到，这是自去年12月23号以来，时隔近1个月，美以两国领导人再次通话。而在冲突的最初一段时间，两人几乎每隔1天就要通一次话，凸显美国一边倒支持以色列的政策。但其后随着以色列地面进攻加沙，且不愿短期内结束袭击，美国面临国际社会的道义谴责压力越来越大。外界认为，元首通话所释放出来的气氛是两国关系的重要风向标。而在上一通电话中，有美国媒体形容拜登和内塔尼亚胡的对话十分艰难，以色列再次拒绝了美方的许多要求，包括坚持扣留巴勒斯坦的税收入。有匿名美国政府高官表示，越来越多的白宫官员对以色列感到沮丧。实际上，美国多次向国际社会承诺支持两国方案。这个方案表示要以1967年边界为基础，建立以东耶路撒冷为首都、享有完全主权独立的巴勒斯坦国，从根本上实现巴勒斯坦和以色列和平共存，实现阿拉伯和犹太两大民族和谐相处，实现中东地区持久和平。但以色列明确反对两国方案。以色列呀，对这个哈马斯展开的清剿行动是从两条战线上铺开。第一条呢是在加沙地带，那么另一条战线就是约旦河西岸。那要在约旦河西岸把哈马斯的基层组织网络、杰哈德的基层组织网络，还有其他就是反对以色列的主张以这个暴力斗争这个方式消灭以色列、推翻以色列的这个各种组织吧，一并打掉。值得注意的是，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19号表示，如有必要，国际社会可能需要从外部将巴勒斯坦国强加给以色列。他呼吁阿拉伯世界、欧洲、美国和整个联合国承认巴勒斯坦国的成立，即使面对以色列的抵制。博雷利爆出猛料，透露一条情报信息指出，以色列曾资助哈马斯的成立，当时的目的是削弱巴勒斯坦总统阿巴斯在约旦河西岸的影响力，从而阻止巴勒斯坦建国。但不料哈马斯日益做大，导致局势失控。但以色列方面一直否认在哈马斯成立初期给予关键性赞助。观察指出，这一信息实际上传播已久，但此时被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引用，凸显欧盟对巴以冲突正失去耐心。